MotoGP 直播套票16号开始预售，2026赛季抖音平台独播。来了，兄弟们，26赛季的直播套票将会在下周周五，也就是1月16号正式上线。在今年 MotoGP 的直播平台将变成抖音平台独播，所以说价格相对去年会有小幅的上涨。版权方告诉我涨了小几十块钱，不过具体的价格呢，版权方那边没说，我也不清楚。这个的话就要到16号才知道了。然后呢，今年的 MotoGP 比赛直播将会从逐风行者的账号转移到肥鸡 Moto 这个账号上。承蒙各位小伙伴在2025赛季的支持，我在26年也非常荣幸被选为了 MotoGP 中国地区的授权主播。在今年，我将会继续延续直播间的欢乐氛围，希望小伙伴们能够多多支持。当然，我也非常清楚我有很多做的不好的地方，也希望小伙伴们能够提出自己的宝贵意见和建议，指出我的问题，让我能够变得更好。同时，在日常的视频里面或者是直播中，如果出现错误，也欢迎各位大佬批评和指正。再次的感谢各位小伙伴对我的支持和鼓励，你们的支持和鼓励是我前进的最大动力，也让我变成了更好的自己。同时也要非常的感谢逐风行者这2年对我的关照和包容，万分感激。最后呢，也要感谢版权方对我的认可。26赛季我会继续学习更多的赛车知识，努力变得更好，让自己的直播在保持欢乐的情况下有更多的干货和更专业的赛车知识，希望小伙伴们多多支持，万分感激。好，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关注肥鸡看到更多的围场资讯，我们下期再见啦，拜拜。